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慈济新闻深度报道，我是吕宗翰。在七院间一个场景触目惊心，在辽国阿速坡省呢，一座正在兴建中的水力发电厂，它的水坝呢因为碰到了没有预测到的这样狂风暴雨强降雨之后呢，水坝溃堤啊，造成了11个村庄的淹没，6000多位的居民受到了严重的影响，超过30人的死亡。这样的一个没有预测到的灾难，可是造成到的影响，甚至于影响到邻国柬埔寨，灾情这么的惨重的情况之下，慈济人的脚步立刻的踏上了当地2次的勘灾，现在也有慈济的团队在现场。这样子的一个脚步，这样的一个灾情，到底是什么样的状况？透过以下的画面，我们一起来了解最新慈济人的现场的状况。野溪暴涨，车辆惊险通行，一路溅起黄色水花。这是阿速坡省通往萨南塞县的唯一道路。大雨整夜不间断，3周前才铺设的便道瞬间被溪水淹没。这个缺口距离萨南塞灾区大约20多公里，机车是当地的主要交通工具。辽国政府抢修拼装2块厚铁板，借怪手之力载人车过河。不愿意冒险，很多人宁愿继续等。慈济志工到辽国勘灾，预计到灾区发放福惠床，气候不稳定也影响原本的规划。大雨下不停，居民的担心全写在脸上，希望能够尽快放晴，恢复通行。灾情如此严重，慈济人在现场却也遇到了不少的挑战哦。到底这一次的这样的一个水坝是什么样的状况？而现场的救灾的行动又是怎么样的进行？我们今天邀请到两位来宾，首先邀请到我们的水坝专家高宪章先生，高先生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么另外呢，就是我们现在人在辽国的慈济志工季宇师兄哦，刘季宇师兄，季宇师兄你好。啊，宗翰师兄好，各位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季宇师兄，您在现场也已经一个礼拜了，请问一下，你们这段时间这样子下来，目前辽国当地的状况如何呢？现在灾区目前是复原的那个救灾的行动呢是缓慢的哈，但是物资的部分是没有问题，因为很多小型的船体会进去里面送物资，没有问题啊。但是呢，这个后面要重建啊，或者给他们一个比较好的生活品质啊，包括他们睡觉的地方，他们目前是睡在帐篷里面嘛。那帐篷里面下面那个上面还会积水啊，积水他们就放在木板上面的，所以这个居住的品质是非常的差啊。虽然暂时居住在帐篷里面，但是呢，他后续的改善工作呢，一直没办法做得很好，尤其在那个靠近水坝最近的那个两个村庄里面，大概有200户目前是受困在那个山上。那虽然我们没有过去呢，但是还是有一些团体啊，很少啦啊，包括昨天晚上来跟我们见面的这个钱总理呢，他本身就是一位出家人啊，很发心，他用那个四轮传动车子跟军车呢啊下来这边收集物资，然后送上去啊。这个是把这个那200户这边的那个生活困境呢，先把它解除。但是他们现在目前要的是个物资，就是要物资，但物资没那么快嘛，所以我们目前呢，我们是聚焦在这个下游这个地方，是、这个靠近水坝很远的这个200多户灾民的这个地方。那我们目前准备是要发放给他们这个福惠床。因为是在帐篷里面的，或者是在那个学校里面的很多灾民的，这个睡觉是个问题啊。虽然有可以遮风，也可以遮风避雨，但是呢，积水问题造他们睡觉品质很不好。那我们本来是明天17号呢，要发放先500床的福惠床，先给在这个附近的那个灾民们啊，也东西也都进来了。但是呢，今天听说会有一个台风来到辽国来，是，然后2、3天前呢，连续下了1、2天的大雨啊，所以我们要通往我们这个临时的这个居住的地方，要到那个
灾区里面呢、啊，大概要一个半钟头的路呢，里面全部黄土路，里面有很好几个桥，那几个桥，其中有几个桥是比较低洼的地方的，全部淹水了。那后来隔一天呢，又说路也不通了，所以我们变成万事俱备呢，人没有东风，是是，也很难举行。是了解，所以现在这样子在现场的情况哦，其实灾民还有很多的需求哈、哦，那么也看到这样的一个水坝的一个。造成的灾难确实是蛮严重的哈。那想要问一下高先生哦，请问一下您在这一次看到这样的一个灾难哦，造成这样水坝溃堤的原因，您的判断会是什么 ？OK， 这个水坝这个水库呢是由两个主要的大坝跟五个副坝所组成的。那这次发生溃堤的这个坝呢是它的副坝之一，它是一个16公尺高的一个副坝。那它是一个土坝。那土坝它事实上基本上是不耐水冲蚀的，是。那我们综合这个所有的外电报道来看呢，我们来研判这个水库发生溃决的原因，但包括两个因素，第一个就是超大降雨的影响，那这是天灾。另外一个我认为应该其中也包含了一些人为的因素，怎么说呢？因为第一个它的施工品质可能是有一些问题的，因为它在出事之前呢，他们已经有发现到这个坝有比较大的呈现变形，甚至有开裂。啊，这个行为，那这都表示这个坝可能是它的施工品质是有一点问题。那第二个，我也觉得说，这个施工单位它缺乏了一个危机的意识。怎么说呢？因为它在这个大水库还没有完工之前，它就开始蓄水。这个因为这个水才会来得这么快，所以它有蓄水的一个行为。那这个在一般是在工程上是比较不允许的。然后第二个呢是它在这个溃坝至前一天那里发生说坝顶有比较大的一些变形。他到这个时候警觉到这个坝快坏了，他才开始启用他的溢洪道来希望能够降低水位，来降低水库的水位。但是这个时间已经太晚了。是。然后他们也，我看他们也有疏散出附近的一些居民，但是没有考虑到说是会淹那么远，淹到下面那么远的地方，是，所以才会造成这么大的灾难。是，所以从天灾的一个角度上来讲，气候变迁不是原本。其实已经不是寮国的问题了，可能是全世界各地对于所谓强降雨、对于这个气候变迁的一个掌握，已经不是用原本的思维来思考的时候，后面发生的灾情是很难以去预测。再来就是说，对于品质、对于蓄水还是要泄洪这样的观念都有影响到这样的一个事件呢。那其实，在这一次的一个目前在现场的勘灾，刚才听到季宇师兄的谈话，在现场不论是跟政府，还是到收容所，还是到帐篷区去哈，都需要非常多的考量。那到底他们需要什么？那现在能不能够发放呢？透过以下的一段影片，我们也来了解他们的脚步。带着抚慰床和环保毛毯，慈济赈灾团在寮国阿苏坡省拜会省府相关人员。这天的重点主要介绍抚慰床的妙用。经过志工的示范，阿苏坡省府执行官对这件赈灾利器给了正面肯定。我们希望我们这个单位他对我们这个肯定，那我们也跟他报告，15号下午我们将会很正式的，这个跟县府这边做一个很密切的协商。除了拜会政府官员，慈济志工也前往收容所慰问受灾民众。老阿嬷一家七口人因为水坝溃堤冲毁了家园，身上一无所有。门啊那拉开爬个不因，砖山个不因，墩麦墩木个不因。南土门，南来阿白门。你在干么了？โอ้ยในช่องคิด哦15มื้อ喏กินฮอดบ้านแล้วบ่受灾民众现在虽然已经脱离危险，但心里仍有恐惧。志工给予关怀，贴心互动，希望缓解他们的不安，也能尽快提供他们需要的帮助。看到了这样一个现场灾民的状况，其实让人很不舍。可是慈济人到了现场，那样的一个抚慰其实相当的重要哦。那季宇师兄想跟您请教啊，在您在那边呢，您看到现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其实当地没有慈济人哈，那这样的一个慈济踏入，是不是有一些重大的意义哈？然后他们当地你感觉到最重要的一些需求有什么？好，我们要进来灾区之前呢，当然会有一些铺排嘛哈，
透过本地的那个企业家啦，或者本地的华人社会啦，那他们也是第一次接触到我们慈济的团队进来的，那看我们在这边所做的事情的，我们是觉得没什么，我常常在做这些事情，他们看得很感动，所以他们都以自己所有的能力资源那个资源呢来协助慈济。是，所以基本上我们要进入灾区之前或之后呢，我们所得到的这个当地的这个行政这个资源呢，可以说是非常的丰富，助援也非常的多。但是因为这个国家碰到这么大的灾难的，没有什么救灾的经验，然后加上他们灾后也没有成立一个总协调中心的，所以我们的团队一直想说如何在这个地方勘察得很清楚，做出及时的一个救赈灾的动作，有相当的困难。是，我们见了副县长、县长、副省长、省长，甚至是他们的前总理，昨天晚上见了前总理啊，我们还去中央，在永贞的，我刚才说永贞见他们当地的这个福利部的，可是他们对这个灾区的救灾工作好像也是没有一个统筹的一个做法啊，甚至中央方面的还有一些是好像是不是意兴阑珊，好像也是好像有心无力那种感觉。那如果政府是这样子的话，救援团体当然也是很辛苦了。是，那如果您这样子看到整个的一个互动上来讲哈，当地本来没有慈济人嘛哈，那现在慈济人进入了，对于寮国几乎是东南亚唯一一个没有慈济人的国家了哈。那我们这样子这次进入了之后，您觉得对于未来的一个意义是不是能够产生很大的影响？而且现在当地其实非常需要心理医师哦。那听到这样的一个讯息，当地的灾民的一个心理状况是如何呢？会，因为本地的华人他们也想在这个灾区里面做出一番贡献嘛，但是也是要有一个适当的管道。看到慈济进来之后呢，这些华人在这边成功的那些企业家们啊，或者是什么主席啊、什么会长之类的哦，纷纷出来协助慈济。那这个在我过去好几次参加国际灾难的这勘灾工作过程中呢，我没有碰到像这一次这么多助援的情况。所以这边的华人也是非常的单纯，非常容易启发。对，我们希望利用这一次灾难的这个因缘呢，那么把本地的华人社会集中起来。其实他们也很想回馈到灾区里面去，只是没有人带动，没有一个方法。所以我们慈济这一次团队进来这个灾区里面呢，带动这些华人社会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他们也很愿意加入慈济来做这样回馈社会的工作，只是要有一套办法。那我们就利用这次救灾的因缘呢，让它成就这样子。是，那么台风即将来哈，那么接下来没有办法发放的情况下，预计什么时候下一步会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呢？其实这几天在这边一直下大雨哦。那我们最关心的是这些住在帐篷里面的那个灾民，我们可以想象那个帐篷下面不是很平的，然后又是低洼的哦，然后他们很容易淹水，因为排水系统不是很好。所以啊，这几天一下雨呢，我们可以想象说他们住在那个睡在那个地方真的是非常的辛苦。那因为我们这次不能发放嘛，所以变成本来要发放两次，真的两次集中在一起，可能在八月底呢，八月底之前就要把这个服务场再发给那些需要的灾民们。所以在八月底的时候，预计哈服务床还有毛毯应该要送往当地，并且做发放物资啊。是，发放那个毛毯跟那个服务床给灾民哦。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工作，说刚刚您所讲的，这些灾民都有灾后症候群啊。政府也跟我们反映说，很多灾民已经有焦虑、恐惧、忧郁哦这种现象产生的，这跟我们参加其他的国际大灾难的那个情况是一样的。那这样的工作不是只有靠医生而已，他靠志工的抚慰，长期的抚慰。所以下次我们在发放的时候呢，是抚慰灾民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工作。可能会我们会建议上人啊，建议本会呢，是不是让志工在那边多留个五六天？是是，所以来做这个启发的工作跟爱心的互动下来讲是非常重要哦。那其实这次也看到这样的一个国际。这样也看到这一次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气候变迁的一个影响哈，所以在这个影响之下，在台湾这里哦，您的看法，高先生，您觉得说在这个防水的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到底我们应该怎么做 ？OK， 其实气候变迁它是一个全球性的问题，那这几年溃坝的事件也是层出不穷，不只有柬埔寨，像哥伦比亚、中国大陆也都有发生，那所以我们台湾也不可免俗，要面临气候变迁的挑战。那我想各位观众也都会发现，这几年台湾的强降雨的事件发生的特别多。那我们很多早期新建的水库呢，特别是中小型水库，它是用很早期的观测资料去做设计的。
那个时候并没有气候变迁的问题，所以他当时的设计标准可能就认为可以抵挡几十年、几百年才发生一次的洪水，以现今的条件来看，可能变几十年它就发生了，所以我们一定也会面临这样子的一个挑战。那加上我们的人口又特别密集，下游人口又特别多，所以我们应该要更加重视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才是。是，所以在对于这个观念上，已经不是原本的这样的一个几十年、几百年一次的一个强降雨，是几年或是一年之内好几次的一个强降雨。所以在你们的一个专业的立场里面，你们看到的一个气候变迁是不是一个真实正在发生，并且对人的大环境的影响是非常剧烈的？是是，我就刚才提到，其实在不管对我们的生活，或者是对特别在水库的操作上面，也造成了一定的挑战。是，因为台湾是靠水库来供水，因为我们希望水库来供给我们水源，但是我们又担心装太多水或没有操作好会造成的风险，所以在缺水跟过多的水这两个中间如何取得一个平衡点，事实上它是一个有难度的。所以其实在如何面对整个天灾跟如何面对节约用水是相当的重要，而在这样的一个灾难当中，上人此时我们每一个人呢，要将人的爱心落实，真正的源头还是要顾到自己的心，才能够让大环境真正的有好的一个方向。让我们来恭敬的聆听一下这一段上人开示。我们希望这个单位他对我们这个肯定，那我们实际跟他报告。走入了辽国，开始接触到了当地官员，也跟他们来互动，也提出了我们能帮助当地需要的是什么，而且让我们去做看灾工作。我们已经知道了目前灾难的地方，那就是已经人都把它迁徙出来了，但是呢都完全拥挤在四个学校。那辽国当地的官员呐，也是很感动，也是很配合啦。这都是在进行中的。看呐，天下苦难人这么多，我们天天呐，在这样的环境中生活，我们要时时。提升了自我警惕，时常感恩，感恩的是让我们平安，警惕的呢是无常。这种人生是这样的无常，随时要真正的预防它。唯有人的生活要谨慎慎密的在落实生活中，我们人人爱的落实，不求什么，只求和平，人的平安，祥和社会。所以请大家，我们还要呢更努力开道铺路啊，希望把这一条路呢铺得更平坦，人人可走进来的一条大道。啊，感恩是很多，可是呢，苦难事啊频频啊，我们还要呢在最胜前程。天灾的无常，然后苦难频传，上人期许我们的是把爱落实，
让社会是和平的一个净化的心灵哦。那其实也看到灾民的现况在帐篷里哦，那样的一个生活令人非常非常的不舍。那记者基宇师兄，你们在现场这样的陪伴带动之下哈，看到这样的一个场景，您自己有多年的赈灾的经验，你自己这一次的一个心情是什么？你这一次看到的一个感受是什么？其实每一次来这个国际上的那个灾难里面，看灾或赈灾也好呢，都是同样的感受，就是都是这个国家呢百年来没有发生过的灾难，所以给我们一个很大的警惕。过去没有发生的事情呢，并不代表现在不会发生；现在还没有发生的事情呢，并不代表未来不会发生。发生在别人国家的灾难，也不一定会发，也不一说不定会发生在我们身上。这个就是未雨绸缪的无常观了。是这个无常观呢，让我们呢提起警惕，事先做好无常来临前的准备。那这种的准备包括无常对无常认识的准备，还有对无常准备的这种工作。是，我觉得这个是每次我们来灾区里面呢，我们都深深的警惕，因为我们有福报，所以我们可以以福转业啊，没有这些灾难。可是呢，那些有灾难的地方呢，那可能就是非常的不幸。但是因为有慈济人的出现，所以呢，不幸中还有大幸。是。那我们希望我们透过上人所讲的对无常观的一个认识呢，可以落实在我们生活中。那这样的话，人人呢有备无患呢，即使无常来呢，我们才能够有心理准备。是，非常感恩基宇师兄哦，有福的人，有福的人能够走进去帮助更需要的人。非常感恩基宇师兄，也你们在那边要保持安全哦。非常感恩您，希望下一次能够再邀请您来到慈济新闻深度报道。感恩。好，感恩，再见。感恩。那么高先生，其实在这个过程里面，刚才也听到了哈，这样的一个无常啊，变化啊。那么对于我们可以来预防的，我们可以来做的呢，减轻水库的负担呐，啊，这个用水的部分，您的看法是什么 ？OK， 我想水能载舟，亦能覆舟。我们一方面又希望水库来给我们供给我们用水，但是我们又不希望盖太多水库来对环境造成冲击。所以我们怎么办呢？就是要一方面就是要维持我们既有水库的一个寿命，让它能够继续为我们服务，不要再盖新的水坝。那第二个就是开源节流，那节流就是每个人都要节约用水。养成节约用水观念。那开源呢，目前政府在推动海绵城市，希望把城市建设像海绵一样可以吸收多余的水，那把这些水储起来用，那这也就是开源的一个作为。是，从这两种方式都可以来减轻我们对水库的依赖。是，所以对于一个公共建设的延寿，可是很重要还是民众自己的节约。对、那也能够呢真正的呢，其实在每一个人能够把刚刚所提到的无常观用在生活里，而且很重要的是上人今天所提的落实爱心。非常感恩高先生您今天来到我们的现场，谢谢，也希望能够下次再邀请您前来慈济新闻深度报道。感恩您的收看，我们明天见。让爱传出去，他想要